像我们涉水，我没在量水深啊，因为我涉水，我人踩的地方我就知道大概多深，你自己看嘛，你踩这样，你再去对肉粽的头，你就知道你的水深大概多深了，因为我钓久了。就是习惯场地这样子，所以对大概看多。我要来钓，譬如说我今天要来这个新场地，我一定是干草底先来看一下地形，全部的地形，我会去找那个内凹，像这个就是内凹，这个也叫内凹，这个像那个洞那边。对，那个有一个水，那个进水跟退水都是会咬的地方，因为有内凹，这个也会咬，是一个窟窿这样。对，一个窟窿啊，所以要钓一个新场地就是要看。然后再去试大中小啊。水深的话，这一颗是承载饵的重量。对。我的话，我会承载饵的重量。像如果是这样的话，球是这样在水面上这样，它代表说你钓的太浅，不是钓的很拖。拖。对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就是钓太浅。你饵根本都完全没到底。你如果这样一点点，就代表说你钓脱了。就是要倾斜这样。对，我要的就是要这样，要这样，它才会有东西。你如果你这样的话，它饵是这样，它就悬空了，还没到底。然后还有你的直线太短了，直线太短，好。这鱼不会咬。鱼刚看到这一节，它就不咬了。就是母线又不会咬。对，除非你水浊。水要很浊。好。你直线最少要这样，最短要这样。就大概个手臂。对，如果像那种旧港桥那么多人在抄，这么多人在钓，直线至少会拉这么长。像我钓科棚拉更长，拉这样。我会拉2只手臂打开这么长。对。然后你这样钓太浅。对啊，就我讲的试水深浅滩，不然家里有养鱼，自己看你就知道，看钓久了你就知道。有人问我说水深，我很少在量水深我也不知道。其实大家都在问。大家都是问水深啊，怎么量的这样子？我是没有在量因为看地形，我都是看球啦，我看第一颗球啦。然后人家问我说这个距离这距离代表什么意思？我跟你讲，我钓骡子或者钓小螃蟹，或者钓那个小虾那么大只虾，这一颗它也很重要，它就是承载饵的重量，我要让它变成零重量，就完全是没有重量，飘的这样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那个位置是这样的浮跟这样的浮，还有这样的浮，就代表说我现在的饵是呈现什么状况。然后第二颗开箱时机，就是说你今天拉这个距离，球拉下去，这一颗不见了，你开了，没有，你就在往上拉，那开有了。你就知道大概鱼就在吃这个位置，就是那个深，对，它就是这个位置你开中。然后这一颗我会加这一颗，有2种原因，阳光太大，我没办法很明确，我要多颗一点我才可以看得到，或者我晚上在钓的时候我就会用3颗。晚上在钓的话，因为我要用荧光棒，所以它要再承载荧光棒的重量。中间两个这边的中间。没有这2颗，当初我是用3颗，太亮了，水底下因为水太浅的话，鱼反而就没有那么杀。对啊，这个开箱的距离啊，这一颗就是我在看线的时候，我可以知道它在哪个位置，很好拔。你没有水，不会有那个吸力。对，你到碱的话，你就刚刚像你刚刚那么浅，那吸力又更强。然后你有高低深差，那个是啊，那拔不起来。你拔的话，你拔的话不能这样拔，你一定要后脚跟这样。不是，喜欢太太钓鱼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加分享哟。